变态杀人魔最擅长伪装，通常会人畜无害的模样诱骗猎物，而隐秘的夜幕就是他们的最佳捕猎场。所以宝子们半夜出门一定要注意安全。等看完这部冷门恐怖片《送终人》，你会发现不仅要防着人，还要绕开鬼。故事从凌晨2点半开始说起，网约车司机开启载客模式，接二连三拒绝了几个男乘客，直到手机屏幕上现出一个美女，他才果断接单。载客地是机场，乘客小姐姐人如其名，卡蜜，甜的就像晶莹的花蜜。司机忍不住流下口水，一发车就各种找话题聊天。母亲打来视频电话，叮嘱卡蜜一个人出远门要注意安全。司机竖着耳朵仔细听通话内容，发现卡蜜父母离异，母亲住在另一个城市，父亲住在偏僻荒凉的农场，而他此行的目的正是探望独居的老父亲。电话挂断后，司机继续热情搭话，似乎要探听更多隐私。卡蜜察觉到不对劲，以长途跋涉需要睡觉为由，拒绝和司机聊天。可一觉醒来，车子还在公路疾驰，父亲住的实在太偏远，还得再开20分钟山路。司机忍不住继续搭话，这一次直白地说卡蜜长得非常好看，他注意到他的下单账号上有很多美照，每一张都很诱人。卡蜜感到生理不适，连忙发短信告诉父亲，司机十分猥琐古怪，但父亲大概率是睡了，迟迟没有回复。车子在前面的岔路转了弯，卡蜜十分警惕，语气强硬地质问司机为何要故意开错，明确表示自己认得去父亲家的路。司机无奈地说这条路也能抵达目的地，言毕递出手机让卡蜜亲自确认。尴尬的是导航显示路确实是对的，且这样开更近一些。车子驶入了幽深的林中小道，司机环顾四周，称这里最适合打猎，不过不用猎枪，比较喜欢用最原始的弓箭，且自己猎鹿也猎人，说罢哈哈大笑，称只是个玩笑罢了。卡蜜觉得并不好笑，不安的预感愈发重了。他想打电话，可是手机已耗尽电量自动关机，抬头一看，司机的手机也黑屏了。突然一个男人突然闯到路中央，车体发出重击脆响，司机慌了神，生怕闹出人命，连忙下车查看，可是四周空荡荡的，压根儿就没有人影。本想赶紧离开这个古怪的地方，可是车子却抛锚了。卡蜜不愿意在原地等待，决定原路返回，相信很快就会回到主干道。司机并没有多做挽留，还好心地送上一个手电筒。此时已是凌晨3点，漆黑的林中小路只有一点昏黄的光亮。卡蜜面前横挡着一块路标，写着此路不通，还请改道。顺着箭头一看，竟然指向黑压压的树林。卡蜜觉得奇怪，刚刚坐车路过时并没有路标啊。他没有理会，继续笔直往前。不久后又多了路标，上面写着有胆就继续往前。卡蜜翻了个白眼，认为是有人在恶作剧，再次选择翻过路标直走。第3块路标出现了，赫然写着小心，他看见你了。另一边，司机闲着无聊，来了2口华子，后视镜中突然现出一抹身影，像极了冲到路中间的男人。司机赶紧下车查看，还是空无一人，但后车窗上多了一句请缴过路费。就在这时，卡蜜竟然走回来了，他是从车尾出发的，一直往前直走，并没有转弯，现在竟然出现在车头那一边，实在是匪夷所思。卡蜜不相信怪力乱神之说，怀疑是司机在搞恶作剧。Did you decide to take that turn back there where I told you it wasn't the right way? What, the one like 4 miles ago? Look, I have never taken this way before. I've never been down this street. Maybe you have. I've never been here before in my entire life, and I probably wouldn't have if it wasn't for you. Somehow you got us on a street that goes in a fucking circle, and there's other people out there too. Putting up signs and trying to scare us. Do you know anything about that? What do you mean trying to scare us? 决定待在车里等待救援，让司机站在外面把风。刚进车里，他便四处寻找充电线，无意间发现一大叠照片，每一张都是自己发在社交网站上的，不由得浑身颤抖。耳畔响起了敲车窗的声音，卡蜜瞬间收起照片。司机说想去四周转转，向卡蜜要回了手电筒。卡蜜故作镇定，等到他走远了，连忙打开后车厢，发现内里躺着一把弓箭。另一边，司机也遇到了路标，他按照指示改了道，进入伸手不见五指的树林。可是往前走许久，又回到了原点，他被吓得双腿打颤，跌跌撞撞地冲回车里。正惊魂未定，突然看见了卡蜜的照片，
他看起来非常震惊，质问卡密为什么把照片放在别人车里，还十分不耐烦地朝他丢去。两人就照片一事吵得不可开交，都怀疑对方心怀鬼胎。 Okay, I don't even know how I would get those. I don't know, maybe you went to my dad's place, or you've been stalking me. Listen, I know we're both tired, but that doesn't make any sense. That's fucking crazy. You wanna know what's fucking crazy is having a bow and arrow in your trunk. I hunt with my bow and arrow. I told you that. It's fucking weird. 转头一看，照片竟然凭空消失了。紧接着，上空盘旋着一阵瘆人笑声，两人再次躲回车里，互相致歉后，复盘起今晚发生怪事儿。正说着话，车窗上突然贴上一张大脸，一眨眼又消失不见了。紧接着，驾驶座那一侧车窗突然爆裂，司机不愿再坐以待毙，咬牙冲到后备箱取出弓箭。他让卡密不用担心，这玩意儿比枪还精准，轻易就能杀人。卡密注意到，刚刚车窗碎裂的时候，有人朝里丢了个布袋，打开一看，是一张纸条，写着“此路不通，请改道并交过路费”。两人正疑惑，远处亮起了2盏车灯，司机连忙下车拉弓，摆好防御姿势。等车子靠近了，发现来人是一个70、80岁的老太太，看起来并不像坏人。两人松了一口气，连忙向她诉说今晚的遭遇。老太太觉得疑惑，这条路直走就能出去，且在来时并没有遇到路标。她答应带着两人离开，可是一听到收过路费这个关键词，又突然反悔了。她的神情变得凝重，悠悠地说：“你们和我不在一个空间里，不信就过来握我的手，100%会穿过去。”两人听得云里雾里的，并未上前握手。卡密让他别开玩笑，不愿带路没关系，帮忙报警总行了吧？老太太答应报警，可是却接着说，警察来了也看不见两人，因为这是收费员的地盘，普通人可以安全走过这条路，但是即将死去的人路过，就会被收费员带进异世界。也就是说，卡密和司机注定今晚会死去，或者是两人中的一个注定会死，才会被收费员盯上。那些恐怖的恶魔最喜欢反转死亡。老太太发动了车子，临走之前叮嘱两人，只要让他们看不见你，就无法伤害你。还有，千万不要相信眼睛看见的，那些都是收费员制造的幻觉。老太太已经走远了，司机还是一副魂不守舍的模样。他仔细回想着老太太的话，绝望地等待着死亡降临。卡密是个坚定的唯物主义者，完全不相信那番鬼话，只觉得老太太和那群搞恶作剧的是一伙的。他鼓励司机振作起来，一起走出这片树林。就这样，两人一个拉好弓弦，一个负责照明，小心翼翼地往树林深处走。身后有冷风掠过，是个黑压压的影子。回头一看，竟然莫名多出一台古董唱机，上面端放着一张婚礼邀请函，写的居然是卡密父母的名字。两人不敢逗留，继续往前，发现地上洒满了彩纸，前方赫然是个户外婚礼会场。突然，一个布袋从天而降，重重落地后，内里传出一阵熟悉的呼救声。卡密赶紧扒开布袋，果然是自己的父亲。父亲看起来受了重伤，气息十分微弱，却还强撑着说：“离司机远一点，他在演戏。”话音刚落，便断气了。卡密认为是司机害死了父亲，流着眼泪质问他还有什么阴谋。司机十分委屈，称刚刚的一切只是收费员制造的幻觉。卡密将信将疑地看向布袋，地上分明什么也没有，父亲根本没有出现过。不远处响起脚步声，是头戴面具的收费员。司机连忙放箭，可是压根无法对收费员造成伤害。两人拼命逃跑，躲进了小木屋里。面前落着一排老式电视机，正中央摆一把枪。卡密正要伸手去拿，屏幕上突然现出一张纸条，上面写着：“别靠近他，他会杀了你。”正当卡密思考着这句话的意思，屏幕突然一闪，变成了卡密和司机两个人。试着动了动，屏幕上的人也跟着做动作，看来是监控录像。突然，身后的司机突然举剑，作势要杀死卡密。他眼疾手快地抓起枪，将枪口对准司机。司机再三保证刚刚自己没有动，再次提醒他，收费员会制造幻觉，肯定是在故意挑拨离间，想让两人自相残杀。经过短暂的内心挣扎，卡密选择相信司机。司机灵机一动，想到收费员一定不是人，既然不是人，那就一定害怕太阳，只要躲进车里封死车窗，等到天一亮，一切都会结束。两人冲出小木屋，预备和两个戴面具的怪人硬刚。没想到的是，其中一个竟然是司机的母亲。可是他的母亲早在他小时候就死去，一定是收费员假扮的。
或者只是幻觉。诡异的是，这个假母亲非常了解司机，甚至连他吞药自尽之前说的话都知道。司机动摇了，或许母亲的鬼魂真的回来了。他不管不顾地追了上去，而落单的卡密则被另一个收费员袭击，陷入深深的昏迷。再醒来时，他发现自己置身森林，不远处摆着好大一张床，有个男人粗暴地推开女人，骂骂咧咧地走远了。卡密悄悄靠近，发现床上的女人竟然是年轻时的自己。刚刚那一幕其实在现实中发生过。年少无知的自己爱上了渣男，对方百毒俱全，吸毒、家暴、出轨样样来。可是从前的自己却以爱为名，一次又一次原谅渣男，结果自然是身心皆伤。 Please tell me it gets better. Please tell me that your life gets better after this. 最后他忍痛分手了，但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一度想要结束自己的生命。卡密记得他是在家人、朋友、警察和医生的帮助下才走出那段恐怖的感情。可是现在那些曾经帮助过他的人全部异口同声的要他结束生命。他在恐惧和无助中逐渐失去了意识，双眼一黑，发现自己在一张病床前，床上的不是别人，正是年迈多病的卡密。他看起来很痛苦，前半生经历爱人背叛，后半生惨遭亲人抛弃，人生走到尽头才发现没有意思，不如用死亡终结可悲的生命。他也在劝卡密死去。卡密忍不住掉下眼泪，缓缓掏出手枪，但他并没有了结自己，而是一枪命中老年卡密的脑门。幻觉被打破后，他终于苏醒了。司机连忙将他拉起来，玩命朝车子的方向跑。穿过树林时，有无数木偶男挡住去路，脸上画着诡异的笑脸。两人屏住呼吸穿越木偶，就快越过时，耳边响起噼里啪啦的声音，木偶人们竟然动了起来，正狰狞地冲向两人，跑到精疲力尽，终于甩掉木偶人。但身后又出现无数套着布袋的女人，她们接手拿尖刀在身后穷追不舍。终于回到原点，卡密率先冲进车里，司机则争分夺秒地从后备箱里拿出了黑垃圾袋和胶布。老太太说的没错，只要不让他们看见自己，便能安全了。当黑塑料袋封住车窗时，所有奇怪的生物和恐怖的幻觉都消失了。司机掐指一算，最多1个小时天就亮了，只要在原地等待，就能回到现实世界。就在两人充满希望时，电力恢复了。监控屏上又出现一张纸条，提醒两人看看时间。车子抛锚是凌晨3点左右，而此时还是凌晨2点53，这意味着时间是停止的，天永远也不会亮。紧接着，收费员又亮出一张纸条，向两人说明了收费条件。原来他们不要钱，只买命，且只需死一个即可，另一个会平安无事。卡密十分不屑，她是个善良的女孩，才不愿为了苟活害死无辜的司机。但司机却表情复杂，他认真地说自己并不无辜，因为在接单时他就在盘算如何奸杀卡密。简而言之，是因为他起了色心和杀心，两人才会被拉进异世界。卡密听后果断下车逃命，可没走几步便被司机一剑命中。已经有人死了，可是车子还是无法发动。司机知道一定是卡密还没有死透，预备再补一剑。动手之前，他想让卡密死个明白，得意地说，其实卡密并不是第一个受害者。小时候他最爱玩洋娃娃，喜欢折断他们的手脚头颅，长大后最爱凌虐真人洋娃娃。刚发生怪事的时候，他误以为是自己干了太多伤天害理的事儿，所以遭到了神明的惩罚，于是下定决心改过自新，一直在保护卡密。但没想到世间根本没有神明，原来所谓的收费员是同样喜爱杀戮游戏的恶魔。既然杀人就能得救，那就太简单了。他举着剑慢慢靠近，没想到卡密是在装昏，他猛地转身，掏出防狼喷雾，精准喷进司机眼睛里，再趁机夺过他手中的剑，果断刺穿他的脖子。司机断气那一刻，卡密浑身脱力，昏死过去。当鲜血染红触灵，异界崩塌，卡密在现实醒来，警察和父亲都在身边。
他迷迷糊糊地看向角落，发现老太太正微笑着盯着他。老太太究竟是人还是鬼已经不重要了，她和收费员们一直在帮助卡密，不仅是反杀了变态杀人魔，也抚平了内心创伤，让他与痛苦的过往彻底割席。从今往后，相信他会勇敢坚强并乐观地活下去。故事结束了。